怎么啦？你干嘛一直看着我？头上长草了。羡慕我，虽然是平常的对话，但却可以感受到他们互相关心，彼此体谅和包容。是啊，只要真心对对方好，其实不需要刻意做什么，只要一句话一个动作，对方都会感受到。走吧，我们还有很长的一段路要走。我们去走走。是这一份吗？形象好，我马上寄。谢谢，不客气。总经理，什么事？没事，你不要动，看前面。总经理，你不是觉得很热吗？头发绑起来比较凉快。前面这样子有没有比较凉快？那我可以动了吗？可以。有，谢谢。你头发绑起来，好好看。真的、啊，谢谢。就秉文啊，我最近好像太不关心他了。他怎么了？没什么啦。就是心情好像不太好。他没有跟你说为什么？我就是要不知道我才烦啊，平常我有事他说第一个跳出来关心我挺我，结果他心情不好我居然连什么原因都不知道。这个好朋友真的是做得太失败。
你怎么了？为什么不开心？对，我不开心。可刚刚明明不是还好好的吗？小童，我很努力，那你呢？在我的面前关心别的男人，这样子公平吗？可是秉伦是我的好朋友哎。可是他是个男人。你之前明明没有在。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没错，我就是在吃醋。我希望你能够全心全意的爱上我，眼里只有我，没有其他人。现在好像终于懂了。懂什么？懂了喜欢一个人的心情。你说的是陆静宗？我会在意他的每一句话，每一个动作，每一个表情。他开心我就开心，他难过我就难过。我因为他的一句话而在意，因为他拒绝我而心痛。我想，好像真的爱上陆静宗。我差点就忘记你原本的样子，连善良都是假的，你的笑容也都是演的。对不起，你为了达到你的目的，你为了想得到李晨，你还要我真心付出的爱上你，你却只是跟我说一句对不起。小童，静州，从现在开始，请你离我远一点。闭上双眼，假装忘却承诺的永远。当泪落下，淹没了表面的伤，骗得了谁？闭上双眼，以为实现承诺。现在爱就我 The best in 24 把我这么困扰的我 Last one 在后带你无处而躲在永远死后站在沙漠中怎么有谁会送 I'm gonna die Losing your fight 想把你放进我手里的 pipe 一个人独享我曾经拥有过你给的爱 Even when I was broken 为你付出更多为什么曾经拥有过最后却仍然一无所有为什么留下的没什么值得拥有过动但不公平放不下我用尽所有力气想留住你爱变奢侈品没资格拥有你 Stuck into your heart孤僻呀，我都不演你，你孤僻呀。